有时候玩笑开过头，那就不好笑了。娄俊硕近日到世新大学开唱，没想到竟被恶劣网友做成梗图。声名大大写着快讯：娄俊硕去世新大学演唱会，因为断句问题加上黑白底图的关系，让五间情队友韦静信以为真，是哭到双眼红肿，也让大批粉丝吓到了。其实早在梗图疯传当晚，娄俊硕就曾在 Threads 写下不要再乱传了。不过照片还是持续被转发。面对外界热议，娄俊硕八日选择再次报平安。他在 IG 写下：这两天受太多私讯关心，就连我的家人都有些担心误会，在这统一跟大家报个平安，我好得很，还活蹦乱跳的。除了跟大家报告自己好好的，他更丢出大好消息，预告准备要发新专辑了。2023全新专辑 Rise 上架倒数，配文的还是他裸上身的片段，放送粉丝福利，大家都狂赞他 EQ好高，留言闹事者会折寿祝楼长命百岁，还笑说韦静需要你的安慰。